嗨，大家好，我是 Andrew， 欢迎来到我们全新的栏目《设计师的电脑》。那这一系列视频呢，与平时的视频有那么一点点不一样。这一个专栏呢，是关于电脑硬件的一个专栏。那作为一名生活在2021年的室内设计师呢，电脑已经成为我们生活中必不可少的工具，甚至可以说是吃饭的家伙。那如果电脑坏个一天半天呢，大家可是要损失几个亿的生意啊。所以，那这个配电脑呢，该配什么样的电脑，已经成为设计师们茶余饭后闲谈的话题。那每次第5渲染器直播呢，大家聊的最多的也是电脑硬件。我们也是想到了这个问题呢，也询问了一些同学，发现还是有很多同学呢需要这方面科普的。那因为不是所有的设计师呢对电脑硬件都感兴趣，但是呢大多数设计师因为工作需要，有时候呢又必须要自己传一台电脑，所以我们准备出一系列的科普视频，解决大家购买电脑过程中该怎样选硬件的这个困惑，有效避开奸商和各种坑。那我们这一系列的视频呢，主要的目的就是为了让各位设计师呢在购买电脑的时候学会如何避坑，希望大家买到心仪的电脑。好，那么这第一期的视频呢，讲的是关于显卡跑分软件的，也可以说是显卡测试软件或者说压力测试软件。那这里呢，有同学会奇怪，老师你还没有告诉我们如何挑选显卡，怎么就开始测试显卡了呢？那因为最近呢，正好 NVIDIA 寄过来一张 RTX A5000，让我们进行测试。那正好呢，借这个机会呢，给大家科普一下显卡的一些测试工具。那为什么要测试显卡呢？主要有这几个方面。第一个呢，也是最重要的一个方面呢，就是通过测试呢，检测显卡能否正常工作，显卡呢是否有故障。这里呢，我们要做的测试呢，就是显卡压力测试，测试显卡在核心满载、显存满载的情况下呢，是否会出现蓝屏、花屏，或者说温度过高的情况。如果出现蓝屏或者花屏呢，那恭喜你，你很有可能买到了一张有故障的显卡。那最后呢，如果把其他问题都排除，真的就是显卡的问题的话，就要尽快找售后换新卡或者维修。不过呢，一般新的显卡很少会出现问题，因为这几个显卡厂商的品控呢做的都是很不错的。那为什么不等平时使用的时候出现问题了再找售后呢？因为有的问题呢是会在显卡高压工作的情况下才会出现的，平时使用的时候呢不一定会出现。那如果买回来新显卡呢，不及时进行压力测试的检测，到很久以后呢才发现问题，那就很迟了，说不定呢保修都过了。那压力测试呢还有一个目的，就是检测你的机箱散热是否合理。那显卡呢在整个电脑中绝对是发热大户，如果机箱散热不合理，比如说风扇过少，或者说风扇自动调节转速设置不合理，导致高温之后呢风扇转速依然过低，都会导致显卡或者 CPU 温度过高。这个时候呢，也可以通过显卡或者 CPU 的压力测试，检测出电脑机箱散热情况，从而找出问题，进一步改善机箱散热。那关于散热呢，我们后面呢也会为大家讲一讲。好，那说完最重要的一个方面呢，第二个方面就是大家喜闻乐见的跑分。那这个呢，就是娱乐成分会多一些，因为显卡的芯片呢与人一样，都是有体质好坏的。有的人体质太差，总是感冒；有的人体质好呢，怎么折腾都不感冒。那芯片呢也是一样的，如果你想知道一下你的芯片体质如何，也可以通过这些跑分或者测试软件呢，得出你显卡的测试分数。然后呢，去网上或者 B 站与各位大佬相同型号的显卡跑分分数做一下比较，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判断出你的显卡体质如何了。那如果是一个大雕呢，皆大欢喜；如果踩雷了呢，也没有关系，因为其实体质差呢，也不会差到哪里去，完全可以放心使用。那如果有强迫症的朋友呢，最好还是别测了啊，省得闹出心病。好，那么接下来呢，看一下本次测试的显卡 RTX A5000。一张传说中高端人士才能用得起的一张显卡。外观呢，我们简单看一下，这张呢是 NVIDIA 公版的专业图形卡，延续了公版显卡的简约外观。散热采用的是涡轮散热，所以整体的大小和重量呢要轻巧很多。供电呢采用的是单8 pin 的供电。作为高端的显卡 NVLink 怎么可能少？没错， RTX A5000 呢也是有 NVLink 的。也就是说，你可以将2张 RTX A5000连接起来，组成一个48G 显存的超级显卡。
接下来呢，看一下它的参数。专业图形卡呢，与游戏卡相比呢，优势就是更稳定，显存更大，更加适合专业制图员还有人工智能领域的研究人员使用。那 RTX A5000有8192个CUDA核心，64个第二代 RT 核心，256个第三代 Tensor 核心，高达24GB 的 GDDR6 显存，支持 NVLink 官方给出的总功耗为230瓦。然后呢，再看一下我们的测试平台 ，CPU 是 AMD Ryzen 9 5901X，CPU 散热器是 1K 火力的360水冷。主板是 X57的 ACE 黑金战神，硬盘是3块 SSD， 分别是三星980 Pro 500G 1T 2T 版本，还有一张东芝的2T 机械硬盘，内存为知奇验光拟 16G 乘以4，一共64G。风扇用的是猫头鹰的3000转工业扇。这里呢还要说一下测试的系统环境，请大家测试前呢重启电脑，然后呢退出所有软件和后台程序，还有杀毒软件，这样得出的分数呢比较客观。接下来呢我们就开始测试一下这张显卡。首先呢，我将显卡测试软件呢分为3类，这些软件呢都会在本视频的视频简介处提供安装包，大家呢有需要可以下载一下。第一类呢是专业测试软件，第二类呢是建模软件衍生的测试软件，第三类呢是渲染器衍生的测试软件。大家呢也可以测试一下自己的显卡，然后将大家测试的硬件还有分数呢写在评论区，让我们看看真正的硬件大佬是谁。好，还有一件事呢，就是赞助方临时通知我们还有一个小活动，大家有兴趣呢可以参加一下，扫描屏幕上的2维码，填写相关信息即可以参加活动。我们将会抽取20名幸运观众，可以获得一个带有 NVIDIA logo 的马克杯1个，还会抽取10名幸运观众，可以获得呆猫云电脑100元的使用券。还有就是你还会有机会借测我手中这张 RTX A5000。那欢迎大家踊跃参加。好，那么接下来呢，说一下这个专业测试软件。这里呢，我为大家简单列了几个。第一个呢是鲁大师，第二个呢是 3D Mark， 第三个呢是 AIDA64， 下一个呢是 CUDA Z， 最后一个呢是 4Mark。我想了想啊，这个鲁大师呢还是不推荐给大家了。那作为娱乐大师呢，我们能不装呢就不装。好，那我们重说啊，第一个呢是 3D Mark， 第二个呢是 AIDA64， 下一个呢是 CUDA Z， 最后一个呢是 4Mark。那么接下来呢，就看一下其中最知名的一款测试软件 3D Mark。那 3D Mark 呢，作为老牌的显卡测试软件呢，是我们都绕不开的一个软件。3D Mark 的需要大家去 Steam 官方下载。那最近夏季大促呢，只需要13元。如果你不知道 Steam 是什么的话，可以问问周围玩游戏的同学。下载完打开之后呢，调整为简体中文版。3D Mark 提供了基准测试和压力测试。那 3D Mark 是这些测试软件中呢，测试场景制作最华丽、质量最高的一个。那基准测试呢，可以得到你的显卡在 3D Mark 中的一个跑分分数。压力测试呢，是一个稳定性测试，测试你的显卡在高压工作的情况下的稳定情况，一般呢达到97%以上呢才会合格。不管是基准测试也好，压力测试也好，他们的项目呢都是一样的。我们一般会测试这几个项目，一个是左侧的 Time Spy， 这个是 D-12 的测试，还有一个呢是 File Streak， 这个是 D-11 的测试。也就是这个测试，当大家测试的时候呢，可以多测试几次，然后呢得出一个平均值。如果你要跑分的话，可以点击基准测试，然后呢在这里点击相关的测试。如果你要对显卡呢进行压力稳定性的测试，可以点击压力测试，然后呢选择你要测试的项目，运行压力测试。比如说我们这里呢点击基准测试，然后呢运行一下 Time Spy， 点击运行，然后呢你就会看到一段质量非常高的实机演示的测试动画。那 File Strike 的这个测试动画呢也是非常不错的。那么这张 NVIDIA RTX A5000 的 Time Spy 分数是13461， File Strike 的分数呢是28212，这个分数还算可以。那第二个呢是 AIDA64， 这个呢也是一个老牌软件，它是一款测试软硬件系统信息的工具，它可以详细的显示出 PC 的每一个方面信息。AIDA64 不仅提供了诸如协助超频、硬件侦错、压力测试，还有传感器监测等多种功能，还可以对处理器、系统内存和磁盘驱动器的性能进行全面评估。AIDA64 呢也是收费软件，但是呢它是有试用期的，你可以在刚买好电脑的时候呢马上下载下来，对电脑进行一下压力测试。首先呢我们打开 AIDA64， 然后呢点击工具，这里有 GPGPU 测试，还有系统稳定性测试。大家呢可以运行一下 GPGPU 测试，测一下自己电脑 CPU 或者 GPU 的性能，比如说什么单精度、浮点运算能力啊啥啥啥的，反正呢应该是分数越高越好。第
第二个呢，就是系统稳定性测试，也就是我们说的压力测试。这里有对电脑硬件各个部位的压力测试，比如说 CPU 还有 FPU。那 FPU 是什么呢？那 FPU 呢是对浮点运算单元呢进行测试。那浮点运算单元呢以前也是单独的一个芯片，但是在486以后呢，英特尔把 FPU 呢集成在了 CPU 上。如果你想对显卡进行单独的烤机，可以只勾选 GPU。对了，烤机这个词的意思呢，就是对电脑呢进行稳定性测试。如果只测试 CPU 呢，叫 CPU 单烤；如果 CPU、GPU 都要测试的话，就叫双烤。当我们确定要测试哪个之后呢，就可以点击开始。那这个时候呢，你要测试这个零部件呢，就会以全负荷的一个状态呢运行。我们可以看一下左下角，那这个显卡的风扇呢，转速已经达到了2000转，温度呢达到了81度，频率呢达到了1710兆赫兹，功耗呢也达到了219瓦。那这个测试呢是没有时间限制的，一般测试时间呢，我建议是半小时到1个小时，或者说1个半小时。如果测试1个小时，电脑没有出现什么异常的话，温度也还算可以，那就可以点击停止。停止测试了。切记，烤机伤电脑，不要没事就烤。那第三个呢是 CUDA Z 呢是一个监测或者说查询你的显卡 CUDA 性能的小软件。那 CUDA 呢是显卡厂家 NVIDIA 推出的运算平台。那 CUDA 呢是一种由 NVIDIA 推出的通用线性计算框架，也可以说是当年 NVIDIA 的独门秘籍。我们可以通过 CUDA Z 呢软件看一下你自己显卡的 CUDA 性能。首先呢，我们打开 CUDA Z， 然后呢点击 Performance， 我们可以看到 RTX A5000的单精度浮点运算呢最高性能可以达到每秒30 TFLOP。那根据 NVIDIA 官方给出的数据呢 ，RTX A5000的单精度浮点运算能力呢是 RTX 5000，也就是上一代产品的2.7倍。大家呢也可以看一下自己显卡的 CUDA 性能，然后呢可以将你的分数呢写在评论区。那第四个呢是 ForMark， 简称甜甜圈，可能很多朋友在各大数码区 UP 主那里呢都见过。那 ForMark 呢是一个老牌显卡烤机软件，因为其测试动画中的模型呢是一个类似甜甜圈的造型，所以说大家呢都叫它甜甜圈。大家呢可以在本视频内容简介处的资料包中呢找到 ForMark 的安装包，安装后就是一个这样的界面。那 ForMark 呢还提供了一些小工具，比如说这个 GPU Z。那这个呢是一个显卡信息查询软件，我们可以在这里呢查看到你的显卡信息，比如说芯片的厂家，还有芯片的制程呢是8纳米，那这张显卡的 GDDR6 显存呢是由三星生产的等等。我们还是回到 ForMark， 这里呢我们可以选择分辨率，那我这里呢选择1920×1080，然后呢点击开始测试，击 Go， 然后呢你就会看到一个甜甜圈在不停的转。那这个显卡呢我们可以看一下左上角就开始了满载运行。那这里的烤机时间呢也是没有时的，与之前的 AIDA64 一样，烤个半小时到1小时就可以了。那烤机1小时左右呢，如果电脑没有出现异常，温度呢也是在接受范围内，那就可以按 ESC 键结束，然后呢就可以基本上确认你的这张显卡呢是张好卡。好，那说完第一类测试软件呢，可能大家已经看出端倪。那这第一类软件呢，基本上就是系统稳定性测试软件，也就是我们说的烤机软件。那测试完你的显卡没问题之后呢，那是不是应该测试一下设计软件了呢？因为我们这个专栏呢，就是为设计师而设置的。那第二类呢，就是测试关于设计师的软件了。那这一类呢，是建模软件衍生的测试软件，我们只介绍一个，就是这个 SpecViewPerf。它是一个专业级的符合工业标准的 OpenGL 图形显示卡能效测试分析软件。这个软件中呢，设置了一些设计师以及其他图形学相关行业常用的软件针对性的测试项目，比如说 3ds Max、玛雅、SolidWorks 等等。也就是说，通过这个测试软件呢，你可以知道你的显卡在 3ds Max、玛雅等软件中的性能表现是如何的。那因为 SpecViewPerf 中整合了这么多软件的测试呢，所以说这个测试软件呢非常的大，足足有6G大家可以慢慢下载。好，首先呢，我们先安装好 SpecViewPerf， 然后将它打开。打开之后呢，它的页面是这个样子的，然后呢，选择你要测试的软件。那选择的越多呢，测试时间越长。那选完之后呢，我们可以选择分辨率。那我这里呢就用 1080p， 然后呢点击测试。然后呢，当你测试的时候呢，你将会看到你这一辈子看到过最长的一段软件的轨数。
那最后呢，你会得到一个表格，分别是你的显卡在每个软件中的测试分数，大家呢可以和你身边的小伙伴呢对比一下。那第二类呢，我们就说一个因为这个 SpecViewProf 呢就可以帮助我们把很多软件一起测试了，节约了大家的时间。那我们接下来呢说一下第三类测试软件。第三类呢是渲染器衍生的测试软件，也就是各个渲染器厂家专门开发的测试软件。其实呢就是用这个渲染器呢对某个场景进行渲染，最后呢得出一个分数来测试此显卡呢在使用此渲染器时候的性能表现。这里呢我帮大家找了几个主流渲染器的测试软件，那因为这个渲染器实在是太多了，所以说我只找了几个最具代表性的渲染器 benchmark， 那分别是第5渲染器、V-Ray benchmark、Blender benchmark、Octane benchmark， 还有最后一个 Keyshot benchmark。那第一个呢，我们说一下第5渲染器那这里有朋友会问第5渲染器是主流渲染器吗？那目前暂时还不是，但是呢，它是目前真正意义上的唯一一个可以商用的实时光线追踪渲染器，主要依靠的呢就是显卡的实时光线追踪计算能力，所以用第5测试显卡呢是可以很直观的看出你的显卡性能是如何的。那因为第5官方呢目前还没有开发专门的 benchmark 工具，所以我这里呢就手动测试一下，我分别会用这张 RTX A5000 测试3个大项目8个子项目。那第一个测试项目呢，我们要测试一下一个日景空间的渲染时间。那这个空间呢几乎没有人工光，灯光很少，是一个轻量级的渲染空间。我们可以看一下在轻量级渲染中 RTX A5000 的表现能力，那分别渲染的分辨率是 2K、4K 还有 6K。那第二个大项目呢是封闭空间，而且人工光和自发光数量较多，可以测试一下在高压情况下 RTX A5000 在第5中的表现能力。大家呢可以与前面的轻量级渲染场景对比一下它的渲染速度。那测试的分辨率呢也分别是 2K、4K 与 6K。好，那第3个大的项目呢，没错，就是第5渲染器的强项动画渲染。因为第5渲染器加入了 NV 的大杀器 DLSS， 那因为有了 DLSS 呢，动画渲染的时间呢会大大降低，所以第3个测试项目呢，动画我们主要测试2项内容。第一项呢是关闭 DLSS， 第2项呢是打开 DLSS。测试的空间呢也是这个98空间。那测试的内容呢是渲染一段10秒的动画，分辨率为 4K， 那每秒呢是30帧。好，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最终的测试结果。好，那我们先看一下第一个项目日景开放空间的渲染结果。那日景开放空间竞争渲染效果图 NVIDIA RTX A5000 测试结果是 2K 分辨率渲染时长是26秒60。4K 分辨率渲染时长是1分06秒32， 6K 分辨率渲染时长是2分33秒71。我们可以看到轻量级渲染中呢 RTX A5000 的表现还是非常不错的。那早在10年前我刚工作的时候呢，那时候用 V-Ray 渲染一张 6K 的图呢简直是一件非常奢侈的事情，最起码要渲染3个小时。但是10年后的今天呢，渲染一张 6K 的效果图所用的时间居然就是上个厕所的时间真的是非常感慨。好，那我们接下来呢看一下压力测试的空间夜景封闭空间。那这张夜景封闭空间竞争效果的渲染 NVIDIA RTX A5000 的测试结果是 2K 分辨率渲染时长是50秒28， 4K 分辨率渲染时长是2分33秒71， 那 6K 分辨率渲染时长是5分37秒37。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自发光、人工光多了之后呢，果然渲染时间慢下来了。6K 分辨率时长呢，从2分拉到了5分，拉长了3分钟那不过呢，也只拉长了3分钟，对大家工作呢是没有太大影响的。好，那么最后呢，看一下动画渲染的测试结果。那渲染的动画呢，依然是这个夜景空间，分辨率呢是 4K， 每秒呢是30帧。那这个动画呢 ，NVIDIA RTX 的测试结果呢，打开 DLSS 呢，渲染是36分05秒36，那关闭掉 DLSS 呢是1小时12分31秒。那对于一段10秒的动画来说呢，半个小时的渲染时长，如果你是一个老动画师的话，你真的会感动的痛哭流涕。以前一段10秒的 4K 动画呢，可是要渲染差不多30多个小时。我们在第5中打开 DLSS 呢，只需要半个小时就可以渲染出来。那如果关闭掉 DLSS 呢，需要渲染1小时12分，其实也就是说比打开 DLSS 多出了1倍的时间，半小时呢变成了1个小时。而且我们可以看一下两段动画，几乎是看不出什么差别的。
那左侧呢是打开 DLSS 的动画，那右侧呢是关闭掉 DLSS 的动画。所以说我们平时用第5渲染动画的时候呢，大家呢可以打开 DLSS。那如果大家也想测试一下自己的显卡呢，我已经把第5渲染器的安装包，还有3个测试项目的第5文件还有模型放到视频简介处，大家可以下载测试一下，然后呢可以在评论区贴出你的测试结果。好，那说完第5渲染器呢，我们再说一下其他的渲染器。其他的渲染器呢，都是一些老牌的渲染器了，比如说 V-Ray 啊、Keyshot。首先呢，我们先看一下 V-Ray Benchmark。很简单，在我们给大家的安装包里找到 V-Ray Benchmark， 直接打开，无需安装。然后呢，会出现3个选项。第一个呢是测试 CPU 的，因为我们都知道 V-Ray 一开始是一个纯粹的 CPU 渲染器。那第2项与第3项是 GPU 的测试，分别是 CUDA 还有 RTX 的测试，也就是说 CUDA 和实时光线追踪的一个测试，大家呢可以分别都测试一下。我们先测试一下 CUDA， 点击 V-Ray GPU CUDA， 然后呢点击开始。接下来呢，我们稍等片刻。那我们的这张 RTX A5000 呢，在 V-Ray Benchmark 的 CUDA 性能得分是1302。然后呢，我们再看一下 V-Ray GPU RTX， 点击开始，稍等片刻。那我们的这张 RTX A5000 呢，在 V-Ray Benchmark 中的 RTX 性能得分呢是2258，也还算可以。好，那我们说完了 V-Ray 呢，再快速过一下其他渲染器的测试工具。首先是 Blender Benchmark， 很简单，在我们安装包中找到 Blender Benchmark， 安装之后呢，打开 Blender Benchmark， 然后下一步，这里呢让大家选择要测试了 Blender 版本，这里呢我们就选择最新版，然后呢点击下一步。那这里呢 Blender Benchmark 呢为大家安排了6个测试场景，如果你都要测试的话，可以把它们全部勾选，然后呢点下一步。那这一步呢是让我们选择要测试什么项目。那这个 NVIDIA RTX A5000 CUDA 呢就是测试 CUDA 的性能。那下面这个 OPTX 这个呢其实就是测试光线追踪的一个性能。那我们所说的 RTX 呢是指硬件范畴内的这个光线追踪，那 OPTX 呢是指软件层面的这个光线追踪。那如果你想测试光线追踪，可以点击这个。那如果你想测试 CUDA 的性能的话，你可以 CUDA， 然后呢就可以测试了。那当我们测试的时候呢，很遗憾 Blender Benchmark 呢没有提供渲染画面，这里呢会展示6个场景，然后呢等它们分别读完条之后呢，我们的测试就全部结束了。那这个呢是我们这张 RTX A5000 在 Blender Benchmark 中的 CUDA 测试的一个成绩。那这个测试项目呢测试的是 CUDA 的一个性能，展示了每个空间所要渲染的一个时长。好，那我又在 Blender Benchmark 中呢，对 RTX A5000 进行了光线追踪的一个测试。那这个呢是最后的成绩，大家呢可以自己下载 Blender Benchmark 呢测试一下。那接下来呢，我们测一下 Octane Benchmark， 也就是我们所说的这个 OC 渲染器啊，它呢也是一个老牌渲染器。那在我们给大家安装包中呢，找到 Octane Benchmark， 然后打开它。那这个呢是 Octane Benchmark 的一个界面，什么都不用管，直接点走你。那 Octane Benchmark 呢会运行几个场景，有产品有室内。那大家稍等片刻啊，等这个条走完就会得出最后的分数。这里呢是我这张 RTX A5000 在 Octane Benchmark 中的得分。那这数行呢是 RTX A5000 每秒的采样率，那第2个数行呢是 GTX 980每秒的采样率。那 Octane Benchmark 呢将我们的显卡与 GTX 980进行了一下对比， A5000 还是很猛的。那最后一数行呢就是你的显卡在 Octane Benchmark 中的最后得分，它是按每个场景区分的。那这个呢就是 Octane Benchmark 的一个测试。好，那最后一个呢是 Keyshot， 那我们最后测试的软件呢是 Keyshot Benchmark。 那 Keyshot 呢也是一个老牌渲染器了，它的用户群体呢主要是产品设计的相关从业人员，也就是说产品设计师用的比较多。好，我们下载 Keyshot Benchmark 之后呢，安装后打开它就得到了这样的一个界面。然后呢我们点击 Benchmark 就会出现一个这样的界面。那这个 Keyshot Benchmark 呢，它可以测 CPU 或者是 GPU 或者说两者都测。那我们这里呢只测试显卡，然后呢跑一下。那 Keyshot Benchmark 呢，它会运行很多个场景，用于我们跑分的测试。
很快啊，我们会得到一个分数。那这个呢，就是我们这张 RTX A5000在 Keyshot Benchmark 中的跑分分数了，跑了这个77.8分。好，我们终于把常见的测试软件都测试完了，但是呢，这也不是所有的测试，大家可以针对自己所使用的软件呢，针对性的测试。比如说每天都要用的 SketchUp， 大家呢可以对 SU 进行一些压力测试，比如说找一个很大很大的模型，然后呢看一下卡顿情况，去专门电脑去测试一下，这样呢才能更好的买到你心仪的显卡。那如果你买不到心仪的显卡呢，也没有关系，呆猫云电脑呢可以满足你日常的所有设计工作。那云电脑是什么呢？简单的说就是租用别人的高配电脑啊。那不说人话呢，就是云电脑呢是一种整体服务方案，包括云端资源、传输协议和云终端。那用开放式云终端呢，通过传输协议把桌面应用、硬件呢等资源以按需服务、弹性分配的服务模式呢提供给用户。我们可以使用低廉的价格呢，租用几万元的高配电脑去完成我们的渲染，或者说需要一定硬件要求的工作。好，那我们可以打开呆猫云的官网，然后呢点击下载客户端，快速安装好。然后呢打开界面呢是这样的，登录一下，然后呢充点小钱申请一下机器。那我这里呢就选择这个 GPU 类型的电脑天玑型，我们点击选择，然后呢增加软件。这里呢我就增加我最常用的两个软件，一个是 SketchUp， 一个是第5渲染器。然后呢点击申请机器，然后呢我们点击这个连接。好，那稍等片刻呢，我们就进入了一台全新的电脑。那这个呢就是我们云电脑的一个桌面，我们可以点击这个我的软件，那这里呢可以找到我们刚才选择的这个软件，然后呢我们可以打开第5呢使用一下。好，那这个呢就是呆猫云电脑的一个简单体验。那我刚才申请的这个最顶配的电脑呢，1个小时也才17块钱。如果我们在现实中呢去网吧，17块钱呢可玩不到这么好的电脑。那有兴趣的朋友呢可以去看一下。好，最后呢别忘了我们的活动，扫描这个2维码就可以参加活动。好，那关于这个专栏呢，我们还会推出其他的视频，大家敬请期待。我们下一期再见。